我们不畏逆境，因为军训的磨砺，相反的军礼和整齐的步伐，将成为我们最美的童年记忆。别离的钟声总是来得太快，此时此刻，我们有太多的不舍和感慨。亲爱的孩子们，让我们再一次端详上他们熟悉的脸庞，请记住这张有些忧郁的脸庞，它曾带给我们多么阳光的气息。请记住这洪亮而又熟悉的一二一口令声，它曾告诉我们，团结就是力量。请记住这张手臂的大手，它曾耐心的鼓励我们。不经历艰苦磨难的我们，又怎能看得起祖国的未来？感谢突然出现的你，我的童年多了一句报官好。感谢愈加完美的队列，我才懂得你的严肃认真。感谢有你，可亲可敬的教官。